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地藏菩萨本愿经高丽天宫神通品第一。如是我闻一时佛在忉利天为母说法尔时，十方无量世界不可说不可说，一切诸佛及大菩萨摩诃萨皆来集会赞叹释迦牟尼佛能于五浊恶世现不可思议大智慧神通之力，调伏刚强众生之苦乐法。各显示者问讯世尊是时如来含笑放百千万亿大光明云。所谓大圆满光明云、大慈悲光明云、大智慧光明云、大般若光明云、大三昧光明云、大吉祥光明云、大福德光明云、大功德光明云、大皈依光明云、大赞叹光明云，放如是等不可说光明云，以诱出种种微妙之音。所谓檀波罗蜜音、释波罗蜜音、禅提波罗蜜音、毗梨耶波罗蜜音、禅波罗蜜音、般若波罗蜜音、慈悲音、喜舍音、解脱音、无漏音、智慧音、大智慧音、狮子吼音、大狮子吼音、云雷音、大云雷音，出如是等不可说不可说音。以娑婆世界及他方国土有无量亿天龙鬼神，亦即到忉利天宫。所谓四天王天、忉利天、须夜摩天、兜率陀天、化乐天、他化自在天、梵众天、梵辅天、大梵天、少光天、无量光天、光阴天、少净天、无量净天、变性天、福生天、福爱天、广果天、无想天、无烦天、无热天、善见天、善现天、色究竟天、摩悉首罗天，乃至飞想非飞想处天，一切天众龙众鬼神等众悉来集会，复有他方国土及娑婆世界，海神、江神、河神、树神、山神、地神、川泽神、苗寨神、昼神、夜神、空神、天神、饮食神、草木神、如是等神皆来集会，复有他方国土及娑婆世界诸大鬼王。所谓恶目鬼王、淡血鬼王、淡精气鬼王、淡胎卵鬼王、行病鬼王、摄毒鬼王、慈心鬼王、福利鬼王、大爱敬鬼王，如是等鬼王皆来集会。尔时释迦牟尼佛告文殊师利法王子菩萨摩诃萨，汝观世一切诸佛菩萨及天龙鬼神，此世界他世界，此国土他国土，如是今来集会到忉利天者，汝知数否？文殊师利白佛言：世尊，若以我神力千劫色多不能得知。佛告文殊师利：吾以佛眼观故，犹不尽数。此皆是地藏菩萨久远劫来以度当度未度，以成就当成就未成就。文殊师利白佛言：世尊，我以过去久修善根正无碍智，闻佛所言，即当信受小果生闻天龙八部及未来世诸众生等，虽闻如来诚实之语，必怀疑惑，摄持顶受未免兴妄，唯愿世尊广说地藏菩萨摩诃萨因地作何行，立何愿而能成就不思议事。佛告文殊师利：譬如3000大千世界所有草木丛林稻麻竹苇山石微尘，一物一树作一恒河，一恒河沙一沙之界，一界之内一尘，一劫一劫之内所及尘数尽出为劫。地藏菩萨正实力果位以来千倍多于上欲，何况地藏菩萨再生闻辟支佛地。文殊师利：此菩萨微尘誓愿不可思议，若未来世有善男子善女人闻是菩萨名字，或赞叹或瞻礼或称名或供养，乃至彩画各露塑其形象，世人当得百返生于33天，永不堕恶道。文殊师利是地藏菩萨摩诃萨与过去久远不可说不可说劫前身为大长者子，时世有佛号曰狮子奋迅具足万鹤如来时长者子，见佛像好千福庄严，因问彼佛作何行愿而得此相，时狮子奋迅具足万鹤如来告长者子，欲证此身当须久远度脱一切受苦众生。文殊师利时长者子因发愿言：我今尽未来既不可计劫，为是最苦六道众生广设方便，尽令解脱，而我自身方成佛道，与是于彼佛前立四大愿，于今百千万亿那由他不可说劫善为菩萨，又与过去不可思议阿僧祇劫时世有佛号曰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彼佛寿命400千万亿阿僧祇劫相法之中，有一婆罗门女素服身后，众所亲近行住坐卧，诸天卫护其母，信邪常清三宝，事实圣女广说方便，劝诱其母令生正见，而此女母未全生性，不久命中浑身堕在无间地狱时，婆罗门女之母在世不信因果，既当随业必生恶趣，随卖家宅广求香花及诸供具，于仙佛塔四大心供养，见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其形象，在一寺中塑化为容，端严必备时，婆罗门女瞻礼尊容，备生敬仰，私自念言佛名大觉具一切智，若在世时我某死后躺来问佛必知处所持。婆罗门女吹气良久，瞻恋如来，忽闻空中声曰：气者圣女，物质悲哀，我今是如母之去处。婆罗门女合掌相恭而拜空曰：是何神德观我忧虑？我自师母以来昼夜一恋，无处可问。知母生界时空中有声在报语曰：我是如所瞻礼者，过去觉华定自在王如来见汝一母，备于常情众生之分，故来告示。婆罗门女闻此声，以举身自仆自觉皆尊
身左右服侍良久方素200公约愿佛子品，诉说我母生界我今身心将死不久时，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告圣女曰：汝供养必干早反射端坐思维无知名号即让之母所生续主持婆罗门女群礼佛以祭归其舍以一母故端坐念觉华定自在王如来今一日一夜忽见自身到一海边，其水涌沸多诸恶兽尽覆铁身飞走海上东西之处，见诸男子女人百千万数出没海中，被诸恶兽争取时，但又见夜叉其形各异，或多手多眼多足多头口牙外出离刃，如见居住罪人使尽恶兽父子伯爵头足相救，其形万类不敢久视持婆罗门女以念佛力故自然无惧，有一鬼王名曰无毒，起手来迎白圣女曰：善哉菩萨何缘来？此时婆罗门女问鬼王曰：此是何处？无毒答曰：此是大铁围山西面第一重海。圣女问曰：我闻铁围之内地狱在中，是否无毒？答曰：实有地狱。圣女问曰：我今云何得到狱所？无毒答曰：若非为神急需业力，非此二世终不能到。圣女又问：此水何源而来？永废多诸罪人及以恶兽。无毒答曰：此是阎浮提造恶众生心死之者，经49日后无人祭祀，未做功德就把苦难生死，又无善因当具本业所感地狱，自然先渡此海。海东10万由旬，又有一海，其苦被此彼海之东，又有一海，其苦复被3业恶因之所招感，共号一海，其数是也。圣女又问鬼王无毒曰：地狱何在？无毒答曰：3海之内是大地狱，其数百千个个差别，所谓大者具有18次，有500苦，毒无量次，有千百亿无量苦。圣女又问大鬼王曰：我母死来未久，不知浑身当至何去？鬼王问圣女曰：菩萨之母再生习何行业？圣女答曰：我母邪见击毁3宝，摄获在系，全又不尽死，虽日减未知生处。无毒问曰：菩萨之母姓氏何等？圣女答曰：我父我母具婆罗门种，父号是罗善现，母号曰地利。无毒何长起菩萨曰：月圣者却凡本处无智，又亦被炼曰地利罪女升天以来，经今3日云成孝顺之子，为母设供修福，不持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塔寺，非为菩萨之母得脱地狱，应是无间罪人，此日悉得受乐具同生气。鬼王言毕，合掌而退。婆罗门女寻如梦归悟，此事已便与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塔像之前立弘誓愿：愿我今未来劫应有罪苦众生广设方便，使令谢脱佛告文殊师利。时鬼王无毒者当今财首菩萨是婆罗门女者及地藏菩萨是分谁即会品第220百千万亿不可思不可议不可量不可说无量阿僧祇世界所有地狱诸分身地藏菩萨俱来即在倒立天宫，以如来神力故，各以方便与诸得解脱从业道出者一个有千万亿，那由他处不持香花来供养佛比丘东来等被皆因地藏菩萨教化永不退转，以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诸众等久远劫来流浪生死六道受苦暂无休息，以地藏菩萨广大慈悲深世愿故，各获果证机智倒立心怀踊跃瞻仰如来目不暂舍尔时世尊书金色壁魔百千万亿不可思不可议不可量不可说无量阿僧祇世界诸分身地藏菩萨摩诃萨顶而作是言：无与五浊恶世教化如是刚强众生令心调伏舍邪归正，时有一二上恶习在无一分身千百亿广设方便，或有利根闻机心受，或有善果勤劝成就，或有暗斗酒化方规，或有业众不生敬仰如是等辈众生各个差别分身度脱，或现男子身，或现女人身，或现天龙身，或现神鬼身，或现山林川原河池泉井利济于人悉皆度脱，或现天地身，或现梵王身，或现转轮王身，或现居士身，或现国王身，或现宰辅身，或现官属身，或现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身，乃至声闻罗汉辟支佛菩萨等身，而以化度非但佛身独现其前汝观无累劫辛苦度脱如是等难化刚强罪苦众生，其有未调伏者随业报应，若堕恶趣受大苦时，汝当一念无在当一天宫殷勤付主令娑婆世界之弥勒出世以来众生悉使解脱永离诸苦欲佛受记而使诸世界分身地藏菩萨共赴一行体内哀怨白行佛言：我从久远劫来蒙佛接引，使获不可思议神力巨大智慧，我所分身遍满百千万亿恒河沙世界，每一世界化百千万亿身，每一身度百千万亿人，令归尽三宝永离生死至涅槃乐但与佛法同。所谓善事一王一帝一沙一尘或毫发许我见度脱使获大力，唯愿世尊不以后世恶业众生为虑，如是300佛言：唯愿世尊不以后世恶业众生为虑。尔时佛赞地藏菩萨言：善哉善哉，无诸如昔汝能成就久远劫来发弘誓愿，广度将必具正菩提观众生业缘品。第3尔时佛母摩耶夫人恭敬合掌问地藏菩萨言：圣者言福众生造业差别所受报应其事云何？地藏答言：千万世界乃及国土，或有地狱或无地狱，或有女人或无女人，或有佛法或无佛法，乃至声闻辟支佛亦复如是，非但地狱罪报一等。摩耶夫人崇拜菩萨，且愿闻于言福罪报所感恶趣。地藏答言：圣母唯愿听受我诉说之。佛母白言：愿圣者说。尔时地藏菩萨白圣母言：答言菩提罪报名号如是，若有众生不孝父母或致杀害，当堕无间地狱千万亿劫，求出无期。若有众生诸佛神贤毁谤三宝不敬尊敬，亦当堕于无间地狱千万亿劫，求出无期。若有众生亲损长度玷污僧尼或前栏内自行淫欲或杀或害如是等辈，当堕无间地狱千万亿劫，求出无期。若有众生伪作沙门心非沙门，或用常住奇光白衣违背戒律种种造恶如是等辈，当堕无间地狱千万亿劫，求出无期。若有众生偷窃常住财物不米饮食衣服乃至一物不与取者，当堕无
间地狱，千万亿劫求出无期。地藏白言圣母，若有众生作如是罪，当堕无间地狱。求暂停苦，一念不得。摩耶夫人崇拜地藏菩萨言云何名为无间地狱？地藏白言圣母，诸有地狱，在大铁围山之内，其大地狱有18所，自有500名号，个别自有千百名，自一别无间狱者。其狱城周匝8万余里，其城者铁高1万里，城上火炬少有空缺。其狱城中诸狱相连，名号个别独有一狱，名曰无间。其狱周匝万8千里，一墙高1000里，西是铁围上火车下，下火车上铁蛇铁狗吐火持烛狱墙之上，东西而走，狱中有床遍满万里，一人受罪，自见其身便卧满床，千万人受罪，一个自见身满床上，作业所感，获报如是。有助罪人被受中苦，千百夜叉，其以恶鬼口牙如剑，眼如电光，手负铜爪，作业罪人复有夜叉，持大铁体中罪人身，或中口鼻，或中腹背，抛弓翻天，或是床上复有铁鹰蛋，罪人目复有铁蛇角，罪人颈白至节内，膝下长钉，拔舌更离，抽肠错斩，羊头贯口，热铁缠身，万死千生，夜感如是，动听一劫求出无期。此界坏时即生他界，他界次坏转即他方，他方坏时辗转相继，此界成后还复而来，无间罪报即是如是。又五是夜感故称无间，何等为五？一者日夜受罪以致结束无时间绝故称无间，二者一人一满多人一满故称无间，三者罪气叉方云蛇狼犬对魔巨凿错凿货汤铁网铁绳铁驴铁马身格落手热铁交身鸡臀铁丸可饮铁质从林境界出纳由他故处相连更无间状故称无间。四者不问男子女人强胡夷狄老幼贵贱或龙或神或天或鬼罪行业感系统受之故称无间。五者若多死狱从出入时至百千劫一日一夜万死万生求一念天暂住不得，除非夜尽方得受生，以此连绵故称无间。地藏菩萨白圣母言无间地狱粗说如是，若广说地狱罪系等名记住古世一劫之中求说不尽。摩耶夫人闻已出游何两顶礼而对言佛众生业感品。第四尔时地藏菩萨摩诃萨白佛言世尊，我成佛如来为神力故，遍百千万亿世界分世身行救拔一切业报众生，若非如来大慈力故，即不能作如是变化。我今有蒙佛父主持阿逸多成佛以来，六道众生请令度脱，唯然世尊愿不有余。尔时佛告地藏菩萨，一切众生为解脱者性实无定，恶习结业善习结果，为善为恶足尽而生轮转五道，暂无休息，东京尘劫迷惑障难如鱼有往，将世长流脱入暂复又复遭亡，以是等被无当忧念如饥必是往愿累劫众生广度罪被无复合理说是与时会中有一菩萨摩诃萨名定自在王白佛言世尊，地藏菩萨累劫以来各发何愿金蒙世尊殷勤赞叹，唯愿世尊略而说之。尔时世尊告定自在王菩萨，谛听善思念之无当为汝分别解说，来往过去无量阿僧祇那由他不可说解。尔时有佛号一切智成就如来因共正遍知明行足善事世间解无上师调御丈夫天人是佛世尊，其佛寿命6万劫，为出家时为小国王，与一灵国王为友同行十善饶益众生，其邻国内所有人民多造众恶，二王一气广设方便，一王发愿早成佛道当度世被令使无余，一王发愿若不先度罪苦令使安乐得智菩提，我终未愿成佛。佛告定自在王菩萨，一王发愿早成佛者即一切智成就如来是，一王发愿永度罪苦众生为愿成佛者即地藏菩萨是。复于过去无量阿僧祇劫有佛出世名清净莲花目如来，其佛寿命40觉相法之中有一罗汉福度众生，因此教化于一女人自曰光目，设施供养罗汉，问之欲愿何等光目，答言我以母王之日自复救拔，未知我母生处何去，罗汉敏之未入定观见光目女母多在恶趣受极大苦，罗汉问光目言汝母在生作何行业，今在恶趣受极大苦，光目答言我母所习为好食啖鱼鳖之术，所食鱼鳖多食其子或传或主自行食啖其其民数强浪富贵尊者此敏如何哀救，罗汉敏之未作方便劝光目言如可至成念清净莲花目如来见塑化形象存亡或报，光目闻以其舍所爱寻化佛像而供养之父，恭敬心悲泣瞻礼，忽于夜后梦见佛身金色晃耀如须弥山放大光明而报光目，汝母不久当时汝家裁决即含即当言说，其后家内必生一子未满3日，而乃言说其手悲泣告与光目生死业缘果报自受无事，汝母久处暗冥自别汝来累堕大地狱，蒙汝福利方得受生为下贱人，又复短命寿年13更落恶道，如有何计令吾脱免。光目闻说之母无疑更言悲涕，而来弟子即是我母，何知本罪作何行业堕于恶道，弟子答言以杀害毁骂2业受报，若非蒙福救拔无难以是业故，为何解脱。光目问言地狱罪报其是云何，弟子答言最苦之事不忍称说，百千罪中诸白难尽。光目闻以提炼豪气而白空见，愿我之母永脱地狱，必13岁更无重罪，激励恶道十方诸佛慈爱你我，听我为母所发广大誓愿，若得我母永离三途，即私下见乃至女人之身永劫不受者，愿我自今日后对清净莲花目如来向前却后百千万亿劫中应有世界所有地狱及苍恶道诸罪苦众生，誓愿救拔令离地狱恶趣畜生恶鬼等如是罪报等人，今成佛境我然后方成正觉发誓愿，以具闻清净莲花目如来而告之曰光目汝大慈悯善能为母发如是大愿，无关汝母13岁必舍此报，以生为梵志寿年百岁过世报后当生无忧国土，寿命不可计劫，后成佛国广度人天数如恒河沙。佛告定自在王尔时罗汉福度光目者即无尽意菩萨是光目，母者即解脱菩萨是光目，女者即地藏菩萨是过去久远劫中如是慈悯发恒河沙愿广度众生，未来世中若有男子女人不行善者行恶者乃至不信因果者邪淫妄语者两舌恶口者毁谤大圣者如是诸业众生必堕恶趣，若遇善知识劝令一弹指间归于地藏菩萨是诸众生既得解
脱三恶道，报若能至心归尽，即扎里赞叹香花衣服，种种珍宝祸福饮食如是问世者，未来百千万亿劫中常在诸天受生妙乐，若天福尽下生人间有百千劫，常为帝王能以宿命因果本末定自在王如是地藏菩萨有如此不可思议大威神力，广利众生如等诸菩萨当即世经广宣流布定自在王白佛言世尊愿不有虑，我等千万亿菩萨摩诃萨必能成佛为神，广演世经语言菩提利益众生定自在王菩萨白世尊以合掌恭敬作礼而退，尔时四方天王俱从坐起合掌恭敬白佛言世尊地藏菩萨与九眼劫来发如是大愿，云何至今犹度未绝，更发广大誓言，唯愿世尊为我等说佛告四天王善哉善哉，无尽未汝及未来现在天人众得广利益复说地藏菩萨与娑婆世界阎浮提内生死道中慈爱救拔度脱一切罪苦众生方便支持四天王言，唯然世尊愿要欲闻佛告四天王地藏菩萨九眼劫来其至于今度脱众生犹未必愿，此名此世罪苦众生复观未来无量劫中因慢不断以是之故又发诸愿如是菩萨与娑婆世界阎浮提中百千万亿方便而为教化四天王地藏菩萨，若欲杀生者说出阳本命报，若欲邪道者说贫穷苦楚报，若欲邪淫者说却恶鸳鸯报，若欲恶口者说善鼠斗争报，若欲毁谤者说无舌双口报，若欲成秽者说丑陋龙残报，若欲奸佞者说所求为愿报，若欲饮食无度者说饥渴厌病报，若欲田猎自轻者说惊狂丧命报，若欲背逆父母者说天地灾杀报，若欲烧山林木者说荒淫取死报，若欲强后父母恶毒者说反生鞭挞现受报，若欲亡骨生出者说骨肉分离报，若欲毁谤三宝者说盲聋喑哑报，若欲轻法慢教者说永出恶道报，若欲破用常住者说一劫轮回地狱报，若欲无犯无僧者说永在畜生报，若欲汤火斩灼伤生者说轮回地狱报，若欲破戒犯灾者说禽兽饥饿报，若欲非礼毁用者说所求全绝报，若欲无我功高者说卑视下贱报，若欲两舌斗乱者说无舌百舌报，若欲邪见者说遍地受生报，如是等阎浮提众生身口意业恶气结果百千报，应尽出愿说如是等阎浮提众生业感差别地藏菩萨百千方便而教化之世诸众生先受如是等报，后堕地狱动经劫数无有出其事故，如等护人护国无有是诸众业迷惑众生四天王闻以涕泪悲叹合掌而退，地狱名号品第五尔时普贤菩萨摩诃萨白地藏菩萨言人者愿为天龙四众及未来现在一切众生说娑婆世界及阎浮提罪苦众生所受报数地狱名号及恶报等事使未来时末法众生之事广报地藏大言人者我今成佛为神及大士之力略说地狱名号及罪报恶报之事人者阎浮提东方有山号曰铁围岐山黑水无日月光有大地狱号及无间又有地狱名大阿鼻复有地狱名曰四角复有地狱名曰飞刀复有地狱名曰火箭复有地狱名曰加山复有地狱名曰铜枪复有地狱名曰铁车复有地狱名曰铁床复有地狱名曰铁牛复有地狱名曰铁衣复有地狱名曰千仞复有地狱名曰铁驴复有地狱名曰羊童复有地狱名曰抱柱复有地狱名曰流火复有地狱名曰更车复有地狱名曰错手复有地狱名曰烧脚复有地狱名曰淡眼复有地狱名曰铁丸复有地狱名曰争论复有地狱名曰铁夫复有地狱名曰多尘地藏白眼忍者铁围之内有如是等地狱，其数无限，更有交换地狱、拔舌地狱、分尿地狱、铜锁地狱、火象地狱、火狗地狱、火马地狱、火牛地狱、火山地狱、火石地狱、火床地狱、火梁地狱、火鹰地狱、巨牙地狱、剥皮地狱、饮血地狱、烧手地狱、烧脚地狱、刀刺地狱、火屋地狱、铁屋地狱、火狼地狱、如是等地狱，其中各个复有诸小地狱，或一、或二、或三、或四，乃至百千，其中名号各个不同。地藏菩萨告普贤菩萨言：人者此者皆是难言菩提行恶众生业感如是业力深大，能敌须弥，能深具海，能障圣道是故众生莫轻小恶，以为无罪，死后有报，先后受之父子至亲戚路个别，突然相逢，不肯代受。我今成佛为力，略说地狱最高之事，唯愿忍者暂停誓言，普贤大言无一九之三恶道报，望忍者说令后世末法一切恶群众生闻忍者说使令归佛。地藏白言忍者地狱最高其事，如是或有地狱取罪人舍使牛耕之，或有地狱取罪人心夜叉食之，或有地狱或当成被主罪人身，或有地狱吃烧铜柱使罪人报，或有地狱使诸火烧身体罪人，或有地狱一向寒冰，或有地狱无限分尿，或有地狱准备激励，或有地狱躲藏火枪，或有地狱伪装胸背，或有地狱单烧手足，或有地狱盘脚铁舌，或有地狱驱逐天狗，或有地狱金驾铁额忍者如是等报，各个狱中有百千种业道之气，无非是铜是铁是石是火此四种物，众业情感若广说地狱最高等是一狱中各有百千种苦楚，何况多狱。我今成佛为神及忍者问略说如是，若广解说穷劫不尽，如来赞叹品第六尔时世尊举身放大光明，遍照百千万亿恒河沙等诸佛世界，诸大音声普告诸佛世界一切诸菩萨摩诃萨及天龙鬼神人非人等，听无今日称扬赞叹地藏菩萨摩诃萨与十方世界千大不可思议为神慈悲之力，救护一切罪苦之事，无边路后如等诸菩萨大士及天龙鬼神等广作方便，维护世经，令一切众生正念盘乐说是于以会中有一菩萨名曰普广，合掌恭敬而白佛言：今见世尊赞叹地藏菩萨有如是不可思议大威神德，唯愿世尊为未来世末法众生宣传地藏菩萨利益人天因果等事，使诸天龙八部及未来世众生顶受佛于尔时世尊告普广菩萨及四众等谛听无当为汝略说地藏菩萨利益人天福德之事。普广白言：唯然世尊愿要欲闻佛告普广菩萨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是地藏菩萨摩诃萨名者或合掌者赞叹者作礼者恋慕者世人超越30劫罪。普广若有善男子
上女人或采花形象或土石交集金银铜铁作死菩萨一战一理者世人百返生于33天永不堕与恶道。假如天无尽故下生人间，有为国王不识大义，若有女人见女人身尽心供养地藏菩萨画像及土石交集铜铁等上如是日日不退，常以花香饮食衣服增彩床幡钱宝物等供养十善女人，近似一报女神百千万劫，更不生有女人世界，何况复受慈悲慈愿力故，要受女神度脱众生，诚思供养地藏力故，其功德力百千万劫，不受女神福赐普广。若有女人厌世丑陋多疾病者，待于地藏向前至心瞻礼施行之间，世人千万劫中所受生身相貌圆满是丑陋女人，如不厌女神地百千万一生中常为王女乃及王妃财富大行大长者女端正受身诸孝圆满有志心故瞻礼地藏菩萨或复如是福赐普广。若有善男子善女人能对菩萨向前做出祈愿及歌咏赞叹香花供养乃至劝与一人多人如是等辈，现在世中及未来世常得百千鬼神日夜维护不令恶事，则闻其耳。何况亲受诸横福赐普广，未来世中若有恶人及恶神恶鬼见有善男子善女人归敬供养赞叹瞻礼地藏菩萨形象或妄生及毁谤无功德及利益事或漏耻笑或被面非或劝人共非或一人非或多人非乃至一念生机毁者，如是之人先觉千佛灭度其毁，至报上在阿鼻地狱受其重罪过失，皆以方受恶鬼，又经千劫复受畜生，又经千劫方得人身，复受人身贫穷下天诸根不具多悲恶业来劫其心不久之间复堕恶道事故普广，其毁他人供养上或死报，何况别生恶见毁灭复赐普广。若未来世有男子女人久处床枕求生求死了不可得，或夜梦恶鬼乃及家亲或有险道，或多眼魅宫鬼神游日月岁神转福王在眠中叫苦惨其不乐者，此皆是业道轮对未定群众或难舍受或不得遇男女足眼不辨事事，担当对诸佛菩萨向前高声转读此经一遍，或取病人可爱之物或衣服宝贝庄严设在对病人前高声唱言我某甲等为是病人对镜向前舍出等物或供养具象或造佛菩萨形象或造塔寺或燃油灯或是常住如是300病人显令闻之假令主持分散之其心者乃至1日2日3日4日至7日以来，但高声白高声读经世人病痛之后素扬重罪至于无见罪永得解脱所受身处长之宿命，何况善男子善女人自出此经或叫人数或自塑化菩萨形象乃至叫人塑化所受广奥必或大力事故普广。若见有人读诵是经乃至一念赞叹是经或恭敬者，汝须百千方便劝示等人其心莫退能得未来现在千万亿不可思议功德复赐普广。若未来世诸众生等或梦或寐见诸鬼神乃及诸行或悲或啼或愁或叹或恐或怖，此皆是一生十生百生千生过去父母男女弟妹夫妻眷属在与恶趣未得出离无处希望福利就把当告诉是骨肉使作方便愿离恶道普广。如以神力前世眷属应对诸佛菩萨向前自行自读此经，或请人读其数3遍或7遍，如是恶道眷属今生必是变数当得解脱乃至梦寐之中永不复见复赐普广。若未来世有诸下贱等人或奴或婢乃至诸不自由之人觉知夙业要忏悔者，至心瞻礼地藏菩萨形象乃至一七日中念菩萨名可满万遍，如是等人今此报后千万生中长生尊贵更不尽三恶道苦复赐普广。若未来世中阎浮提内刹利婆罗门长者居士一切人等及异性种族有心禅者或男或女7日之中早已读诵此不思议经典，更为念菩萨名可满万遍，是新生子或男或女素有要告便得解脱安乐益养寿命增长，若是成佛生者转增安乐给予寿命复赐普广。若未来世众生于月1日8日14日15日18日23、24、28、29日乃至30日是诸日等诸罪皆极定及轻重难言，不及众生举止动念无不是业无不是罪，何况自行杀害窃盗邪淫妄语百千罪状能与世世在日对佛菩萨诸千圣向前读是经一遍，读其南北百由旬内无助灾难当此居家，若长若幼现在未来百千罪中有离恶趣能与时在日每转一遍现世令此居家无助分别一时分一事故普广。当知地藏菩萨有如是等不可说百千万亿大为神力利益之事阎浮众生于此大事有大因缘是诸众生闻菩萨名见菩萨像乃至闻是经3字5字或一句一句者，现在出面安乐未来之事百千万生常得端正生中贵加尔时普广。菩萨闻佛如来称扬赞叹地藏菩萨以福贵合掌复白佛言世尊我久之事大事有如此不可思议神力极大誓愿力为未来众生前之利益，不问如来为然顶受世尊当何名此经是我云何流布佛告普广。此经有3名，一名地藏本愿，一名地藏本贺，一名地藏本师利经言此菩萨久远劫来发难众愿利益众生事故汝等意愿流布普广。闻以合掌恭敬作礼而退利益从王品地其尔时地藏菩萨摩诃萨白佛言世尊我观世阎浮众生举心动念无非是罪脱或善利多退初心若遇恶缘念念生一世等被人如履泥涂覆与众持见不见众逐步深邃，若得遇之时替于减负或权与复世之时有大力故互相辅助劝令老小若达平地须行恶路无再经历世尊习恶众生从消豪天变至无量世诸众生有如此其灵命众生父母眷属因为色福以自前路或全翻盖其然由得或转读尊经或供养佛像及诸圣像乃至念佛菩萨及彼之佛名字一名一号莅临众人耳根或闻在本时世诸众生所造恶业及其感果必多恶趣原是眷属为临众人修此圣因如是众罪悉皆消灭，若能更为生死之后其7日内广造众善能使世诸众生有离恶趣得生人天受圣妙乐现在眷属利益无量之故我今对佛世尊及天龙八部人非人等劝语言菩提众生临终之日慎勿杀害极恶恶缘拜祭鬼神求助亡养何以故而所杀害乃至拜祭无相好之力利益亡人但觉罪缘转得深入假使来世或现在生得或生分生人天中原是临终被诸眷属造是恶因意令是命诸人妖
累对变，晚生善处，何况临命中人在生未曾有少善根，各具本业自受恶趣，何忍眷属更为自业？譬如有人从远以来绝粮3日所负担物强过100斤，呼吁邻人更负少物，以示之故转福共众世尊我观言福众生，但能与诸佛教中乃至善事1毛1粒1沙1尘如是利益，悉皆自得。所是与神会中有一长者，名曰大辩士长者，久正无生化度十方现长者，身合掌恭敬问地藏菩萨言：大士是南阎浮提众生命中之后，少大眷属为修功德，乃至摄灾造众善因，是命中人得大利益及解脱后。地藏南言：长者，我今为未来现在一切众生成佛为利，略说是长者未来现在诸众生的临命终日，得闻一佛名、一菩萨名、一辟支佛名，不问有罪无罪，悉得解脱。若有男子女人在生不修善因，多造重罪，命中之后眷属小大未造福利，一切盛世7分之中，而乃获遗留分功德，生得子弟，以是之故。未来现在善男女等闻见自求纷纷己祸，无常大鬼不期而到，明明有神为之罪福7日内如痴如聋，或在诸死边缘业果审定之后，具业受生未色之间千万愁苦，何况多与诸恶趣等，是命中人未得受生，在其7日内念念之间望住骨肉眷属与造福利900或10日后此业受报。若是罪人动情千百岁中无懈脱日，若是无间罪恶大地狱千年万年永受重苦。复是长者如是罪业中生命中之后，眷属骨肉为修银斋自助业道为斋食尽及银斋之次米干3业不弃语义，乃至诸时未见佛生不得先时，如有为时既不敬尽是命中人了不得，亦如精勤护敬奉献佛僧是命中人7分或1事故长者言护众生，若能为其父母乃至眷属命中之后设斋供养之心情感如是之人，存亡获利。说是与世道一天共有千万亿，那由他言福鬼神悉发无量菩提之心，大便长者坐以而退，阎罗王众赞叹品第82解为山内有无量鬼王与阎罗天子俱一道义，来到佛所所谓恶毒鬼王、多恶鬼王、大正鬼王、白虎鬼王、血虎鬼王、赤虎鬼王、散阳鬼王、飞身鬼王、电光鬼王、獠牙鬼王、千眼鬼王、诞寿鬼王、复食鬼王、主号鬼王、主祸鬼王、主食鬼王、主财鬼王、主畜鬼王、主亲鬼王、主寿鬼王、主魅鬼王、主闪鬼王、主命鬼王、主疾鬼王、主显鬼王、三目鬼王、四目鬼王、五目鬼王、奇力狮王、大奇力狮王、奇力沙王、大奇力沙王、阿哪吒王、大阿哪吒王、如是等大鬼王，各个与百千诸小鬼王、金军阎浮提各有所职，各有所属。是诸鬼王与阎罗天子成佛为神及地藏菩萨摩诃萨利俱一道义，在一面立耳时，阎罗天子胡背合掌白佛言：世尊，我等今得与诸鬼王成佛为神及地藏菩萨摩诃萨利方得一次道义大会，一是我等或善利故，我今有小一事，敢问世尊，唯愿世尊慈悲宣说。佛告阎罗天子：自如所问，吾为如说。是时阎罗天子瞻礼世尊及回视地藏菩萨而白佛言：世尊，我观地藏菩萨在6道中百千方面而度罪苦众生，不辞贫贱。是大菩萨有如是不可思议神通之事，然助众生脱祸罪报，为久世间又堕恶道。世尊是地藏菩萨既有如是不可思议神力，云何众生而不以此善道永取解脱？唯愿世尊为我解说。佛告阎罗天子：南阎浮提众生其性刚强，难调难服。是大菩萨于百千劫头头900不是众生早离解脱世界报人，乃至堕大恶趣。菩萨以方便力拔除根本业缘，而且无宿世之事，自是阎浮众生极恶邪众随处宣处。劳斯菩萨久经劫数而作度脱。譬如有人迷失本家，误入险道，其险道中多住夜叉及虎狼狮子、猿蛇蝮蟹如是迷人，在险道中须臾之间既造诸毒有益之事，多解大数善尽是毒，乃及夜叉诸恶毒等疯魂迷人，欲尽险道而与之言多灾男子为何事故？而入此路有何益处？能是诸毒是迷路人，忽闻是与方知险道，即便退步求出此路，是善之事，即结界手引出险道，灭诸恶毒。至于好道令得安乐，而与之言多灾迷人，自今以后勿屡是道此路，入者徒难得出，复损性命。是迷路人一生感受临别之时，之时又言若见亲之及路人，若男若女言于此路多诸毒恶，丧失性命，无令世众自取其死。是故地藏菩萨具大慈悲，救拔罪苦众生，生天人中正受妙乐，是度最多之业道苦，多得出离永不再。例如迷路人误入险道，遇善之时引接令出，永不复入。福见他人复劝莫入，自言因是迷故得解脱尽，更不复入。若在旅间游上迷雾不觉，就曾所落险道，或是失命如堕恶趣。地藏菩萨方便力故，使令解脱生人天中学又再入。若夜劫中永处地狱，无解脱时20恶毒鬼王合掌恭敬白佛言：世尊，我等诸鬼王其数无量，在阎浮提或利益人或损害人，各个不同。然是业报使我眷属游行世界，多恶少善，多人家庭或曾遇聚落庄园房舍，或有男子女人修毛发善事，乃至学一番一概小香草花供养佛像及菩萨像，或者独尊经烧香供养一句一句。我等鬼王清理世人，如过去现在未来诸佛是诸小鬼，各有大业及土地分别令为护不利恶事后世恶病横病，乃是不如意事。今于此舍等处，何况入门佛赞鬼王善哉善哉，汝等其余阎罗能如是拥护善男女等，无意告发王帝16位护汝。说是与时会中有一鬼王名曰主命白佛言：世尊，我本业缘主阎浮人命生死，此事我皆主持，在我本愿是欲利益之事，众生不会我意之令生死俱不得安。何以故？是阎浮提人出生之时不问男女，或欲生时但作善事，真以舍财自令土地无量欢喜，拥护子母得大安乐，利益眷属，或以生下生物伤害取助千位供给产母及广居眷属，饮酒食肉各月全管，能令子母不得安乐。何以故？是产难时有无数恶鬼及魍魉精魅，欲视心血，是我早令设台土地灵气呵护子母，
谋使令安乐而得利益，如是之人见安乐不变和受福达土地范围杀害及其眷属，以是之故犯阳自受子母俱损，又言夫提临命中人不问善恶，我欲令生命中之人不落恶道，何况自求善根增我力故，是言夫提行善之人临命中时亦有百千恶道，鬼神或变作父母，乃至诸眷属引天亡人令落恶道，何况本造恶者世尊如是言夫提，男子女人临命中时神识昏昧不辨善恶，乃至眼耳更无见闻，是诸眷属当须设大供养，可读诵经念佛菩萨名号，如是善缘能令亡者离诸恶道，诸魔鬼神悉皆退散，世尊一切众生临命中时若得闻一佛名一菩萨名或大圣经典一句一句，我观如是被人处无间杀害之罪，小手恶业何多恶趣者，寻机解脱佛告主命鬼王如大慈父能发如是大愿，于生死中护助众生，若未来世中有男子女人至生死时，辱没对誓愿，总令解脱永得安乐。鬼王白佛言：愿不有虑，我必是行念念拥护严护众生，生死死时俱得安乐。但愿诸众生于生死时信受我与无不解脱获大利益，尔时佛告地藏菩萨：是大鬼王主命得以曾经百千生特大鬼王于生死中拥护众生，是大事慈悲愿故现大鬼神识非鬼也，最后过170劫当得成佛号曰无相如来劫名安乐世界名清楚其国寿命不可计劫，地藏是大鬼王其事如是不可思议，所度天人亦不可限量，成佛名号品第9，尔时地藏菩萨摩诃萨白佛言：世尊，我今为未来众生眼利益是于生死中得大利益，唯愿世尊听我说之。佛告地藏菩萨：如今欲性慈悲，就把一切罪苦六道众生也不思议事，今正事实为当诉说，无尽涅槃时如早必誓愿无益无忧，现在未来一切众生。地藏菩萨白佛言：世尊，过去无量阿僧祇劫有佛出世后无言真如来，若有男子女人闻是佛名，战胜恭敬，既得超越40劫生死重罪，何况塑化形象供养赞叹其人，祸福无量无边。又于过去恒河沙劫有佛出世后保信如来，若有男子女人闻是佛名，一弹指心发心皈依世人，于无上道永不退转。又于过去有佛出世后波头摩舍如来，若有男子女人闻是佛名，利于耳根世人当得千百生于六欲天中，何况至心成念。又于过去不可说阿僧祇劫有佛出世后舍子吼如来，若有男子女人闻是佛名，一念皈依世人得于无量诸佛摩顶受记。又于过去有佛出世后拘留娑婆，若有男子女人闻是佛名，至心瞻礼或不赞叹世人与仙界千佛会中为大梵王得受上记。又于过去有佛出世后毗婆尸，若有男子女人闻是佛名，永不堕恶道，长生人天受胜妙乐。又于过去无量无数恒河沙劫有佛出世后保圣如来，若有男子女人闻是佛名，毕竟不堕恶道，常在天上受胜妙乐。又于过去有佛出世后保圣如来，若有男子女人闻是佛名，生恭敬心世人不久得阿罗汉果。又于过去无量阿僧祇劫有佛出世后袈裟床如来，若有男子女人闻是佛名者，超100大劫生死之罪。又于过去有佛出世后大通山王如来，若有男子女人闻是佛名者，世人得于恒河沙佛广为说法，必成菩提。又于过去有净月佛、山王佛、智胜佛、净明王佛、智成就佛、无上佛、妙胜佛、满月佛、月面佛，有如是等不可说佛。世尊，现在未来一切众生，若天若人若男若女，但念得一佛名号，功德无量，何况多名是众生等生死此时自得大利，终不堕恶道。若有临命中人家中眷属乃至一人为是病人，高声念一佛名，是命中人除五无间罪于业报等悉得消灭，是五无间罪虽至极处，动经一切了不得出省思临命中时，他人为其称念佛名，与世罪中一切消灭，何况众生自称自念祸福无量灭无量罪，较量布施功德原品第12时，地藏菩萨摩诃萨成佛为神，从座而起，胡跪合掌白佛言：世尊，我观业道众生较量布施，有轻有重，有一生受福，有10生受福，有100生千生受大福利者，世事云何？唯愿世尊为我说之。尔时佛告地藏菩萨：汝今于当立天宫一切众会说言菩提布施较量功德尽众，汝当谛听，无畏汝说。地藏白佛言：我一世是愿要欲闻。佛告地藏菩萨：南言菩提，有诸国王斩斧大乘大长者大刹利大婆罗门等，若欲罪下贫穷，乃至龙禅阴哑龙师无目如是种种不玩具者，是大国王等欲布施时，若能具大慈悲下心含笑亲手便布施，或使人施软言为欲是国王等所获福利，如布施百恒河沙佛功德之力，何以故？原是国王等与世最贫贱为饥不玩具者，发大慈心，是故福利有如此报，百千生中常得其宝具足，何况一时受用复次地造。若未来世有诸国王之婆罗门等欲佛塔寺或佛形象，乃至菩萨声闻辟支佛像不自淫乱供养布施，是国王等当得3劫为第10生受上妙乐。若能以此布施福利回向法界，是大国王等于世界中常为大梵天王复次地藏。若未来世有诸国王之婆罗门等欲见佛塔庙，或至金像毁坏部落，乃能发心修补，是国王等或自淫乱或劝他人，乃至百千人等布施结缘，是国王等百千生中常为长龙王身，如是他人同布施者，百千生中常为小国王身，各能于塔庙前发回向心，如是国王乃及诸人尽成佛道，以此果报无量无边复次地藏。未来世中有诸国王及婆罗门等见诸老病体生产妇女，若一念间具大慈心布施医药饮食卧具使令安乐，如是福利最不思议。100劫中常为净居天主，200劫中常为六欲天主，毕竟成佛永不堕恶道，乃至百千生中耳不闻苦声复次地藏。若未来世中有诸国王及婆罗门等能作如是布施，祸福无量，各能回向不问多少，毕竟成佛，何况是半掌中之报，是故地藏普劝众生当如是学复次地藏。未来世中若善男子善女人与佛法中种少善根谋发杀生得取所受福利，不可为欲复次地藏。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与佛形象菩萨形象辟支佛形象长龙王形象布施供养得无量佛常在人间受胜妙乐，若能回向法界世人福利，不可为欲复次地藏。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遇大圣经典或听闻一句一句发音中心赞叹恭敬布施供养世人，或大果报无量无边，若能回向法界祈福
佛不可为喻。复次地藏，若未来世中有善男子、善女人，遇佛塔寺大圣经典，信者布施供养瞻礼赞叹恭敬合掌。若遇故者或毁坏者，修补营利，或诸发心，或劝多人同共发心，如是等辈三世生中常为诸小国王、海月之人，常为龙王、海底善法教化诸小国王。复次地藏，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于佛法中所种善根，或布施供养，或修补塔寺，或装理经典，乃至一毛一尘一沙一地，如是善事，但当回向法界，世人功德百千生中受上妙乐，如当回向自家眷属或自身利益，如是之果及三生受乐，舍一得万报，是故地藏不施因缘，其事如是。地神护法品第11耳时间劳地神白佛言：世尊，我从西来瞻视顶礼无量菩萨摩诃萨，皆是大不可思议神通智慧，广度众生。是地藏菩萨摩诃萨与诸菩萨誓愿深重。世尊，是地藏菩萨与阎浮提有大因缘，如文殊普贤观音弥勒一化百千身行度与六道祈愿尚有必定。是地藏菩萨教化六道一切众生所发誓愿结束如千百亿恒河沙。世尊，我观未来及现在众生于所住处，以南方清洁之地，以土石竹木做其干事，世中南塑化乃至金银铜铁做地藏形象，烧香供养瞻礼赞叹，世人居住即得10种利益，何等为实？一者土地丰壤，二者家来永安，三者先王升天，四者现存异寿，五者所求随意，六者无水火灾，七者虚耗，除八者杜绝恶梦，九者出入神户，十者多欲圣因。世尊，未来世中及现在众生若能于所住处方面做如是供养，得如是利益。复白佛言：世尊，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于所住处有此经典及菩萨像，世人更能转读经典供养菩萨。我常日夜以本神力维护世人，乃至学佛盗贼大恨小恨一切恶事，悉皆消灭。佛告天牢地神汝大神力诸神少地何以故？阎浮土地西摩汝乎？乃至草木沙石道马祖尾胡迷宝贝从地而有，皆因汝力，又当称扬地藏菩萨利益之事，汝之功德及以神通百千倍于常分地神。若未来世中有善男子、善女人供养菩萨及转读世经大义地藏本愿经一世修行者，如以本神力而拥护之，勿令一切灾害及不如意事折闻于耳。何况令受非但汝独护世人，故已有10万眷属诸天眷属拥护世人，何故得如是圣贤拥护？皆由瞻礼地藏形象及转读世本愿经故，自然毕竟出离苦海正念盘乐，以是之故得大拥护。见闻利益品第12耳时，世尊从顶门上方百千万亿大毫相光，所谓白毫相光、大白毫相光、瑞毫相光、大瑞毫相光、玉毫相光、大玉毫相光、紫毫相光、大紫毫相光、青毫相光、大青毫相光、碧毫相光、大碧毫相光、红毫相光、大红毫相光、绿毫相光、大绿毫相光、金毫相光、大金毫相光、青云毫相光、大青云毫相光、千轮毫光、大千轮毫光、宝轮毫光、大宝轮毫光、日轮毫光、大日轮毫光、月轮毫光、大月轮毫光、宫殿毫光、大宫殿毫光、海云毫光、大海云毫光。于顶门上方如是等毫相光，以出为妙音，告诸大龙天龙八部人非人等，听无今日于道义天宫称扬赞叹地藏菩萨与人天等利益等，是不思议是超世因是正是地是，毕竟不退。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说是与时会中有一菩萨摩诃萨名观世音，从坐而起，胡为合掌白佛言：世尊，是地藏菩萨摩诃萨，具大慈悲怜悯罪苦众生，与千万亿世界化千万亿身所有功德及不思议为神之力。我闻世尊以十方无量诸佛异口同音赞叹地藏菩萨，云正是过去现在未来诸佛，说其功德犹不能尽，善者又蒙世尊普告大众，以称扬地藏利益等事，唯愿世尊为现在未来一切众生称扬地藏不思议事，令天龙八部瞻礼祸福。佛告观世音菩萨：汝于娑婆世界有大因缘，若天若龙若男若女若神若鬼，乃至六道最苦众生，闻汝名者见汝行者恋慕汝者赞叹汝者，是诸众生于无上道必不退转，长生人天最受妙乐因果，将属一佛受记汝今具大慈悲怜悯众生及天龙八部，听吾宣说地藏菩萨不思议利益之事，汝当谛听。吾今说之观世音言：唯然世尊愿要欲闻。佛告观世音菩萨：未来现在诸世界中有天人寿天福地，有五衰相现，或有堕于恶道之者，如是天人若男若女，当现象时，或见地藏菩萨形象，或闻地藏菩萨名义瞻意，以是诸天人转成天福，受大快乐，永不堕三恶道。何况见闻菩萨以诸香花衣服饮食宝贝璎珞布施供养，受获功德福利无量无边。复次观世音若未来现在诸世界中六道众生临命终时，得闻地藏菩萨名义生利耳根者，是诸众生永不历三恶道苦。何况临命终时，父母眷属将是命中人舍财财物宝贝衣服塑化地藏形象，或使病人为终之时，言耳见闻知道眷属将舍财宝贝等为其自身塑化地藏菩萨形象。世人若是业报何受重病者，成思功德寻机除愈寿命增益。世人若是业报命尽，应有一切罪障业障和作恶具者，成思功德命终之后，即生人天受生妙乐，一切罪障悉皆消灭。复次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有男子女人，或如古时或3岁5岁10岁以下，王室父母乃及王室兄弟姊妹，世人年纪长大，思忆父母及诸眷属，不知落在何去，生得世界生得天中。世人若能塑化地藏菩萨形象，乃至文明一家一礼，一日至7日，莫对诸经文明践行瞻礼供养世人眷属，产一业不堕恶趣者，悉当结受成思男女兄弟姊妹塑化地藏形象，瞻礼功德寻机解脱，生人天中受生妙乐者，及成思功德转增圣因受无量乐。世人更能3、7日中一心瞻礼地藏形象，念其名字满于万遍，当得菩萨千无边身具告世人眷属生眷，或与梦中菩萨现大神力，亲领世人于诸世界见诸眷属，更能每日念菩萨名千遍，始于7日，世人当得菩萨前所在土地鬼神众生卫护，现世一世丰益无助疾苦，乃至横事不入其门。何况其身世人必
敬德菩萨摩顶受记，复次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有善男子善女人，欲发广大慈心，救度一切众生者，欲修无上菩提者，欲出离三界者，是诸人等见地藏形象及闻名者，至心皈依，或以香花衣服宝贝饮食供养瞻礼，是善男女等所愿速成永无障碍。复次观世音，若未来世有善男子善女人，欲求现在未来百千万亿等愿百千万亿等是担当皈依瞻礼供养赞叹地藏菩萨形象，如是所愿所求悉皆成就。复愿地藏菩萨巨大慈悲，永拥护我世人于睡梦中记得菩萨摩顶受记。复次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善男子善女人，于大圣经典深深珍重发布肆意心欲读欲诵就欲明示教示令所全德全忘动经年月不能读诵，是善男子等有数业障未得消除，不与大圣经典无读诵。信如是之人闻地藏菩萨名，见地藏菩萨相，具以本心恭敬诚白各以香花衣服饮食一切玩具供养菩萨，以清水一盏经一日一夜安菩萨前，然后合掌请佛回首向南礼入口时至心正中福水气必胜五心九六心妄语记住上海17日或37日，是善男子善女人于睡梦中即见地藏菩萨现无边身，与世人处受灌顶水其人梦觉即或聪明因是经典一粒耳根即当永记，更不忘是一句一句。复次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有诸人等一时不图求者不愿，或多病疾或多凶灾家灾不安天属分散，或诸横事多来五身睡梦之间多有惊怖，如是人等闻地藏名见地藏行至心恭敬念满万遍，事诸不如意事渐渐消灭，积得安乐一时分意，乃至于睡梦中悉皆安乐。复次观世音菩萨，若未来世有善男子善女人，或因至身或因公司或因生死或因急事入山林中过渡河海乃及大水，或因险道世人相当念地藏菩萨名万遍，所破土地鬼神为护行住坐卧永保安乐，乃至逢于虎狼狮子一切毒害不能损之。佛告观世音菩萨，是地藏菩萨语言菩提有大因缘可说与诸众生见闻利益等是百姓皆通说不能尽是故观世音如以神力流布世经略说佛世界众生百千万劫永受安乐。20世尊而说偈言，无关地藏为神力恒河沙劫说难尽见闻瞻礼一念皆利益人天无量事，若男若女若龙神报尽应当多恶道，知行皈依大师身受命转生除罪障烧师父母恩爱者为之浑身在何去，兄弟姊妹记住心生长以来皆不识或处方法，大师身悲恋瞻礼不暂舍37日中念其名菩萨当现无边体是其愿除所生界诸多恶趣行出离，若能不退是出心计或摩顶受生计欲修无上菩提者，乃至出离三界古世人既发大悲心，先当瞻礼大师向一切出愿速成就永无业障能遮止。有人发心念经典阅读群迷抄彼岸随力誓愿不思议全多全忘多费时，世人有业障或故与大圣经不能记供养地藏以香花衣服饮食出玩具以净水安大师前一日一夜求福之翻译尊今生五心九肉邪淫及妄语37日内无杀害之心思念大师名记与梦中见无边觉来便得力根耳应是金降力耳闻千万声中永不忘以是大事不思议能使世人或此会贫穷众生积疾病交灾虚衰眷属离睡梦之中悉不安求者归为无春岁自心瞻礼地藏向一切恶世界消灭，至于梦中尽得安逸是困扰是鬼护地中山林极度海图恶禽兽及恶人恶蛇恶鬼病恶风一切诸难诸苦恼担当瞻礼及供养地藏菩萨大士像如是山林大海中应是诸恶皆消灭，观音自心听无说地藏无尽不思议百千万劫说不周广宣大士如是力地藏名字人若闻乃至见相瞻礼者香花衣服饮食或供养百千寿妙乐，若能以此回法界必定成佛超生死事故，观音汝当知普告恒沙诸国土诸类人天比第1320世尊举金色臂右摩地藏菩萨摩诃萨顶而作誓言，地藏地藏汝之神力不可思议，汝之慈悲不可思议，汝之智慧不可思议，汝之辩才不可思议，正是十方诸佛赞叹宣说汝之不思议，是千万劫中不能得尽地藏地藏今无今日在刀立天诸于百千万亿不可说不可说，一切诸佛菩萨天龙八部大会之中，在以人天诸众生可飞出三界，在火灾中者付诸于汝无令是诸众生多恶趣中一日一夜何况更落无间极阿鼻地狱东天千万亿劫无有出其地藏是难言菩提众生之性无地其恶者得自化善心须臾即退若于恶缘念念增长以是之故无分世情百千亿化度随其根性而度多之地藏无尽殷勤以天人作付诸于汝未来之事，若有天人及善男子善女人于佛法中种少善根一毛一尘一沙一地如以道力拥护世人见修无上无令推师不次地藏未来世诸若天若人随业报应落在恶趣灵作趣中或是门首是诸众生若能念得一佛名一菩萨名一句一记大圣经典是诸众生如以神力方便就把与世人所现无边身为随地狱潜令升天受生妙乐而是世尊而说偈言，现在未来天人众无尽殷勤付出如以大神通方便度故应多在诸恶趣而是地藏菩萨摩诃萨不会合掌白佛言，世尊唯愿世尊不以为虑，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于佛法中一念恭敬，我以百千方便度脱世人于生死中速得解脱，何况闻诸善事念念修行自然与无上道永不退转，说是与智慧中有一菩萨名虚空藏白佛言，世尊我自知道力闻于如来赞叹地藏菩萨为神势力不可思议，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乃至一切天龙门此经典及地藏名字或瞻礼形象得几种福利，唯愿世尊为未来现在一切中等乐而说之，佛告虚空藏菩萨谛听谛听无单位如分别说之，若未来世有善男子善女人见地藏形象即闻此经乃至读诵香花饮食衣服珍宝布施供养赞叹瞻礼得28种利益，一者天龙护念，二者善果日增，三者提升上因，四者菩提不退，五者一神分，六者极意不言，七者离水火灾，八者无道邪恶，九者人间清净，十者神鬼住持，11者女转男身，12者为王神女，13者端正相好，14者得成天上，15者或为帝王，16者速至命通，17者有求皆从，18者眷属欢乐，19者诸恶消灭，20者业道永除，21者去除尽通，22者夜梦安乐，23者先王离
离苦，24者出福受生，25者出生赞叹，26者聪明立根，27者饶慈悯心，28者必见成佛，复次虚空藏菩萨，若现在未来天龙鬼神闻地藏明理地藏邪或闻地藏本愿是心赞叹真理得其主利益，1者出烧身地，2者恶业烧灭，3者诸佛护临，4者不离不退，5者增长本力，6者宿命皆通，7者必见成佛，20十方一切如来不可说诸佛如来及大菩萨天龙八部文释迦牟尼佛正阳赞叹地藏菩萨大威神力不可思议，他为曾有世道力天与无量香花天音诸因供养释迦牟尼佛及地藏菩萨，以一切众会具菩萨力合掌而退。南无地藏王菩萨摩诃萨，南无地藏王菩萨摩诃萨，南无地藏王菩萨摩诃萨，南无赫拉达摩多拉耶耶切拉居住摩拉呼拉呼呵呵苏达那吽婆摩那娑婆诃，南无赫拉达摩多拉耶耶切拉居住摩拉呼拉呼呵呵苏达那吽婆摩那娑婆诃，南无赫拉达摩多拉耶耶切拉居住摩拉呼拉呼呵呵苏达那吽婆摩那娑婆诃，嗡呼噜呼噜舍耶摩悉娑诃，嗡呼噜呼噜舍耶摩悉娑诃，嗡呼噜呼噜舍耶摩悉娑诃。弟子妙音，愿以此所诵地藏经一部之功德，回向给弟子累生累世的冤亲债主，历代宗亲，祈请南无大慈大悲地藏王菩萨慈悲做主，超拔他们，令业障消除，离苦得乐，往生净土。弟子真心求忏悔。弟子妙音，愿以此所诵地藏经一部之功德，回向给弟子累生累世的冤亲债主，历代宗亲，祈请南无大慈大悲地藏王菩萨慈悲做主，超拔他们，令业障消除，离苦得乐，往生净土。弟子真心求忏悔。弟子妙音，愿以此所诵地藏经一部之功德，回向给弟子累生累世的冤亲债主，历代宗亲，祈请南无大慈大悲地藏王菩萨慈悲做主，超拔他们，令业障消除，离苦得乐，往生净土。弟子真心求忏悔。愿冤亲债主、历代宗亲归佛、归法、归僧，归佛、归法、归僧，归佛、归法、归僧。归佛两足尊，归法离欲尊，归僧众中尊。归佛不堕地狱，归法不堕恶鬼，归僧不堕畜生。归佛两足尊，归法离欲尊，归僧众中尊。归佛不堕地狱，归法不堕恶鬼，归僧不堕畜生。归佛两足尊，归法离欲尊，归僧众中尊。归佛不堕地狱，归法不堕恶鬼，归僧不堕畜生。归佛净，归法净，归僧净。归佛净，归法净，归僧净。归佛净，归法净，归僧净。